淡了今朝，越高高的挂无限。人生能有几次机会相聚生死少，轻易别轻易放言。喧嚣的生活需要音乐洗涤不安的灵魂，张含韵给大家的印象好像只会唱酸酸甜甜就是我，其实不然，在参加浪街比赛中戏腔一出惊艳全场，张含韵还有很多好听的翻唱歌曲，今天一起来看一看有你喜欢的吗。喜欢酸的甜就是真的我，每天对于我都非常新鲜，我挑剔的味觉有最独特的区别，我喜欢酸的甜，这就是真的我。青春期的我有一点点自恋，大人们的世界等待着我去冒险。我仍感叹于世界之大，也沉醉于儿时情话，不声挣扎，不做挣扎，不微笑话，我终将青春各种版本的起风了，能够和浪姐版的女生相媲美的恐怕也只有张含韵版本了，唱出了攻气十足的少年感。有人说吴青峰唱的是治愈，周深唱的是救赎，买辣椒也用劝唱的是回忆，那么张含韵唱的一定是舒心。如今走过这时间，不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侧脸，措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世界之大，也成你于其中梦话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挣扎，不惧笑话。我听见雨滴落在青青草地，我听见远方下课钟声响起，可是我没有听见你的声音，认真呼唤我姓名。也许当时忙着微笑和哭泣。当张含韵和金莎两位童年女神合唱《小幸运》，声音一出像是一杯奶茶加了双倍的糖，张含韵用她特有的嗓音把这首青涩的爱情小曲唱出了自己的味道，清凉的歌声中带着一种沙沙的香甜，就像秋天熟透的苹果，经历时间沉淀后的甜美让人回味不绝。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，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，那陪我淋的雨，一幕幕都是你一尘不染的真实。幽静窗外满地片片寒花，一瞬间永恒的时张含韵翻唱的《一百万个可能》，清甜温柔的声线演绎着不一样的情感，让绝望的人感受到生的希望，温暖着每一个听众的心灵。这首歌呢，同时也是张含韵的真实写照吧。坚持自己的梦想和努力，未来就会有一百万个可能。